在山上采药的药农旁边竟然有一只狐狸，而这狐狸既不逃跑，也不对人类发起攻击，就像一只宠物，跟随在药农的身旁。山下的少年看见这个场景，以为自己花了眼，可是揉了揉眼睛过后，发现眼前的景象并没有发生改变。山上的药农是甘肃本地人，名叫杨亮，居住在山脚下的一户村庄里。他们杨家祖祖辈辈都是药农，到了他这一代，祖上已经有悠久的历史了。而杨亮也没有辜负家里的期盼，继承了医生这个职业。对于杨家后继有人这个消息，不仅他们的父母高兴，村里人也高兴。因为村里的大人小孩，不管谁生病，都是来杨家寻求医治。其根本原因是因为他们居住的地方太偏僻，出一次山需要的时间太久。如果谁家的孩子生病了，想要出去治疗，可能还没出去，人就病死了。杨亮作为一名药农，每日都要上山采药。他这么做并不是因为村中的病人太多，而是为了提高自己的能力。采摘好的草药，不同的晾晒方式以及不同的使用方式，都会对伤病产生不同的效果。为了提升自己的医术，不但要学习祖上留下的知识，更要开拓创新。杨亮行走在山林之中，寻找着当季的草药。走着走着，隐约听见了嗷嗷的叫声，有野兽。杨亮警惕地看向四周。对于他来说，在林中自己只想要看到草药，其他的任何动物他都不想看到。如果是体型较小的动物，比如野兔、田鼠，它们以植物为食，一旦看见它们，就意味着周边没有了草药。而中型食肉动物因为对自己有一定的威胁，还需要点燃火把吓退这些野兽。可如果是大型猛兽，自己除了逃跑，没有第二种活命方法。根据家训，遇见大型猛兽要立刻爬上旁边的大树，把随身携带的臭药扔出去。动物的嗅觉都是极好的，当闻到这种臭药之后，极臭的气味会冲击它们的鼻腔，时间久了，它们自然会离去。杨亮已经做好了一切准备，可是周边并没有野兽出现，只有那一阵阵吼叫声传来。杨亮本身年纪就不大，他对这吼叫声充满了好奇，究竟是什么动物只嚎叫却不出来攻击自己？当即拿出火源，点燃了火把，随即向着声音的方向寻去。远处只见一只狐狸趴在地上，而那狐狸也见到了人类，冲着人类吼叫着。可这狐狸并没有逃跑，这在自然界中是很反常的一件事。狐狸的天敌有很多，其中一个就是人类。人类在野外行走，几乎见不到狐狸的踪影，这是因为狐狸在面对人类的攻击时毫无招架之力，只能逃跑。反而在看向这只狐狸，见到自己非但没有逃跑，还冲自己吼叫。杨亮的好奇心在这时被勾了出来，他倒是想要看一看这只狐狸身下是不是藏着宝贝，所以趴在这里一动不动。说干就干，杨亮一步步靠了过去。随着杨亮的靠近，那狐狸的吼叫的声音更大了。可是杨亮从他的吼叫声中丝毫没有听出威胁的意思，那声音更像是一种求饶。随着距离越来越近，杨亮察觉到了不对劲，他发现这只狐狸的脖子有些粗大。医生的直觉告诉他，这个狐狸的脖子处有问题。现在的他已经不在乎这只狐狸为何吼叫了，医生的本能让他想要救下这只狐狸，但是狐狸再弱小也具有攻击性。于是杨亮立即掏出了随身携带的绳索，先是用绳子将狐狸捆了起来，紧接着开始检查狐狸的伤口。狐狸是聪明的，他的印象中被人类抓住的狐狸再也没有出现过，除了死亡，他再也猜不到第二种可能。想到这里，狐狸奋力地挣扎起来。杨亮见狐狸发疯，还以为是得了狂犬病，立即捡起旁边的树枝，横插在了狐狸嘴上，随即把狐狸推翻，将木棍推到狐狸的嘴角，一棍子插到了泥土里。
为了防止狐狸反抗，又换了一根更粗的木棒，以此来固定狐狸的头部。看着狐狸停止了发疯，杨亮拿出手电向狐狸的喉咙处照去，只见一根鱼骨卡在了他的喉咙里，而他喉咙的周围已经被鱼骨刺得千疮百孔，鲜血直流。如果不将这鱼骨取出，狐狸必然会死于感染。他的嘴巴里已经散发出了浓浓的臭味，想必刚刚长好的伤口因为他的扭动多次破裂，这臭味一时让杨亮险些晕倒。杨亮想要救下他，可是如果自己把手伸进狐狸的嘴巴中，很有可能被狐狸伤到，毕竟他不是人类，听不懂自己讲的话。杨亮环顾了下四周，最终决定拿几根木头撑住狐狸的上颚，另一端抵住下颚，在确保狐狸嘴巴合不上之后，自己伸出手向狐狸嘴巴中探去。那鱼骨经过这么多天的磨损，已经不再锋利，没用多大的劲儿就把鱼骨取了出来。这鱼骨是鱼的躯干，连接头部与尾部的那部分，不知这狐狸为何会将这鱼骨吞下。杨亮为了防止狐狸破损的伤口再次感染，捡起周边的石头，将刚刚采摘的草药碾碎，敷在了狐狸的喉咙上。当一切顺利做完之后，时间已经过去了1个小时，那狐狸已经没有了当初的恐惧。杨亮把捆住的狐狸放了出来，为了防止狐狸咬自己，嘴上的木棍没有给它取下。可杨亮小瞧了狐狸的智商，之所以当初要咬它，是以为人类要杀害于它，所以疯狂地挣扎。可随着这个人类的到来，卡在自己脖子中的异物不见了，刚刚脖子内的疼痛感也消失了。他明白是这个人类救了他，于是欢快地摇着尾巴，想要给人类道谢。可是这时的人类早已经不见踪迹，杨亮自然不会在此多逗留。先不说狐狸嘴中难闻的气味，人类的存在本身就会对狐狸造成威吓。他担心刚刚救好的狐狸因为自己将他绑住再吓到他，于是抓紧离去了。杨亮也不知道这狐狸聪明与否，万一恩将仇报，所以这一路下山时特意用草药掩盖了自己身上的气味，防止动物追来。事实证明，这招确实有效。今后的日子里，在山上采药的杨亮，不管遇见什么动物，都再没遇见过狐狸。可是让杨亮没想到的是，这么久的离别，只是为了下次相遇做准备。当他再次遇见狐狸的时候，是在一个冬季。当时的山中已经下起了小雪，寒风刺骨，躲在屋内才是过冬最好的方法。可是杨亮的父亲因为外出给人看病，回来路上感染了风寒，还好离家近，被人及时发现送回了家里。对于治疗父亲风寒的药材，他们家里自然不会缺少。可是因为父亲病倒，与之相对的木材消耗增加，导致家中存放的木材不够用了。杨亮看着患病的父亲，接下来的日子里每日肯定要烧很多木材。为了保证冬天的供暖，杨亮决定去趟山上采些木头回来。因为外面下着小雪，出发前特意多穿了些衣物。父亲嘱咐他在山脚下捡些柴火就好了，如果向山中走去，可能会在山中迷路，如果大雪封山，甚至会被困死在山头。杨亮自然知道这些事情，背上竹筐便向山上走去了。可是外出捡柴的杨亮不知道，自己的身后一直跟着只狐狸。直到他准备回去时，一扭头发现屁股后面跟着一只狐狸。根据远处的脚印判断，这只狐狸跟随自己很久了。看着越下越大的雪花，杨亮猜测这雪下得实在是太久了，大雪可能将狐狸的巢穴淹没了。外出正好遇见了自己，所以一路跟随，想要寻求自己的庇护。杨亮是个心地善良的人，自然不会杀死这只跟随他的狐狸。就这样，一个人在前面走，一个狐狸跟在后面。当杨亮来到家中，打开大门的一刹那，一股温暖的气流扑面而来。旁边的狐狸明显一愣，这是他第一次在冬天感受到温暖，一蹦一跳地向屋中走去。
家人看见出去一趟带回来一只狐狸跟班，一时有点摸不着头脑，而经过杨亮的解释，他们也同意收留狐狸。这个冬天，狐狸就一直在他们家中度过。来年春季到来的时候，杨亮曾多次将狐狸放生，可是狐狸每次都循着气味找了回来。次数多了，就有邻居来劝他，说人家这是赖上你了，你一直把狐狸往外送，也太无情了。杨亮想了想，多个狐狸也就多张嘴，没什么大不了的，于是便将狐狸养在了家中。可是杨亮每次外出，狐狸都会跟随着，久而久之，周围的邻居便都知道老杨的家中养了一只狐狸。有时看向山间，一个人的旁边有一只狐狸，那个人一定是杨亮。物种之间最大的障碍便是语言障碍，我们彼此无法明白对方的意图，常常会误解彼此。当你的行为充满善意时，无论什么物种，他们都会明白，并向你投来尊敬的目光。感谢您收看这个视频，如果喜欢，别忘了订阅、点赞和评论。